先拆掉摩托车的前仰角，你看这么粗壮啊，全铝合金的。现在就可以轻松的把下支臂拆下来了。带你们看一下为什么要更换这个下支臂总成呢？首先，你看它这个胶套直接裂完了，这是它导致了一部分异响。还有再看这个球头啊，用手都能感觉到明显的松旷，它在颠簸的时候也会产生咯噔咯噔的异响，还特别影响操控性。如果再放任不管，后面还会产生很大的安全隐患呀。因为这个球头是跟直臂一体镶进去的，没办法单独更换，所以只能换这个直臂总成了。好，再带你们看一下这个新的。那首先看这个胶套非常完美啊，再看这个球头，人家新球头都是很紧的，有阻力的，我压根用手指的话都掰不动。那旧的刚刚就跟拨浪鼓一样啊。像这全新好的装上去之后，既提升了操控性，开起来又特别舒服。这个新的10.9强度的原厂标准螺丝给它装回去啊，你看从前面向后轻轻松松的穿进去了，后面螺帽再一戴，怎么可能会掉呢？你们看这个螺帽上面有3个凹点是干什么的？这其实是自锁装置，防止螺帽松动脱落的。厂家自然能把这个螺帽螺杆设计出来，怎么可能会掉呢？来，把这个下前臂也给它装上去，把螺杆给它装上。你看这样更换还是非常简单的，但是这2颗螺丝现在还不能给它拧紧，因为这个胶套要等轮胎落地，到时候给它做个胶套应力复位。这样一搞的话，这台老款摩托车的底盘异响和松动的问题就可以解决了，开起来跟新车一样，又能陪你再战几年。